Alo.新的一天开始啦！哦，认真的啊！我以为你是认真的，你是开玩笑的。谢谢子琪的话，你骗我啊！还好省得我，就是今天跟你们尬电台，也不一定会电台吧。最后两天还是打算露脸直播。对，谢谢守护天使与鱼的奶茶。想要见到大家，想要大家想要见到我，我就满足你们的愿望。教会我，怎么是教会我呀？我其实之前也可以这么做啊，只是我觉得没有必要，没有必要为了凑这个天数。是不是？哎呀！没有，他粉丝本来就是坏的，怎么是我教坏的？我好像理解错了。对，我被教坏了。Hello。Hello，大家都睡了吗？谢谢，轻松熊的花花。我觉得我现在头发好多呀，就是是真的多。你们看，哇，谢谢派的戴安娜，你想要什么呀？这只猫真好看，跟你有点像哦。跳个舞，跳什么呀？Hello，你下班了吗？那么晚就回家，注意路上注意安全。我感觉我就是。就是拿了一个花，就是，对，林娜贝尔就是花，然后我就是瓜。Hello，晚上好。你不要说出来，知道人家在讲饭，你还放嘴巴上说，你太坏了，太坏了。对，跳染。哪有人是天生红头发？人家不是基因突变吗？哪一个黄的呀？哪有黄的？谢谢
叶子期的叶蝶，祝你天天开心，然后事业顺利，身体健康。想要我唱歌吗？你想听我唱歌？白豆。想要占卜，占卜，占卜，我可以帮你看星盘，因为占卜还是比较……比较玄学的东西，就是看星盘比较准，哎，星盘是比较准的。看星盘要你的那个出生时间要精确到分钟，然后出生地点精确到区，然后就是现居地点也是要精确到区，对。星盘不是占卜哦，星盘搞清楚，占卜它是一种心理作用的东西，它是完全的那种玄学。星盘它是有依据的，它是根据天上星星的实时位置，然后来判定的。然后占卜就完全是玄学，是靠心理安慰，就是图个快乐，就是来买好评的，就是对这样子。占卜不一定会准。就包括还有就是网络上有那些能量调节、水晶能量调节，这些也都是完全，就是说实话吧，没有任何意义。对，我觉得这种玄学的东西就很那个啥，虽然和玄学挺有缘的，但也是看得挺准的。我不信佛，别在我这边阿弥陀佛。我比较喜欢道教，就是一种比较自由的文化，因为佛教它就是规矩太多了，很烦，还是道教比较好。对，而且道教人也会说那种实话，就是说，就是就是包括如 比较叫什么？那有事没事可以念一念什么？九天应元雷声普化天尊，对对对，对，这个就是，反正我害怕的时候会念，对，感觉还是挺好。星盘能看，就是要看你的看的方法，有的他例子比较多，他看过比较多的星盘，他肯定会有更多的经验，而且每个人的那种专项就不一样嘛。我的话可能不太会擅长给你看，就是如果你想看爱情的话，可能不太会擅长给你看这个，因为我其实也没看过多少这种例子，对吧？然后让我帮你算正缘的话，我可能也不太能给你算出来，因为我从来没算过这个东西，我对就是这方面不是很感兴趣。然后看事业的话可以帮你看，然后对。可以帮你看事业，或者是如果你想当明星或者什么的，然后或者你想看谁，就是你想就是知道他到底是不是直女或者什么的，那我也是可以帮你看出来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可能性，对吧？对，对，吉吉如预定。然后星盘的话，它是有分古占和种不同看法吧。一个是看性格，就是性格导致结果。然后还有一个是看你的经历，就是哎，你曾经经历的这些事情而导致你的这些性格，就是有两种看法吧。一个是你的性格而导致的经历，一个是你的经历而导致的性格。我个人是这么理解的。
是不是只对啊？能看，能看，就是 能看。以前有人跟我说，他就是很能喜欢女生。然后我看一下，哦，他就是很直啊。然后后来果不其然，就是中二了一下，说自己喜欢女孩子，就是，但能看出来的，能的。星盘就是其实说起来蛮玄学的。我本来就是瓜，我是奶 T，对吧？就是怎么了？对呀，嗨，对，现在知道了，快点传下去。现在知道我是瓜了，是不是觉得我做什么都很瓜？我不是孤儿，但我喜欢姑姑，但我喜欢小萝莉，反诈中，你太过，这就是你过，你太过分了，反诈中心不是这么用的。Hello，晚上好。哪儿话你知道吗？是一个成功的瓜，也真正的，一是会让你们觉得他就是是花的，就这样子。那叫什么？扮猪吃老虎。不然一眼就看出来了，那多没意思。红色嘛，我觉得红色比较张扬。我觉得这两个颜色都挺不错，就是这家店的假发片还蛮好的。真正有趣就是会装，要装成，就是装成一朵花。你要知道我之前装花装得非常的成功，对不对？不需要，不需要什么。Hello，他叫贝尔。Hello，宝贝，打错字了。我现在捏到他的脚，我想起了那个，今天看了一个修脚视频，就是给一头驴修脚，就是啊，对，这贝尔很火。他没出演过动画片，他只是单纯的一个人。呸！一个新出来的没有故事的，他那个故事一张纸都写不满。我头发帅，哼，那当然。晚上好，对，就是给驴修脚。我没有，我就是看的，我还没看，我就是打开那人主页，然后就还没看。对，新出的周边只是一个周边，没有故事。他的故事需要粉丝去编的，他就是一个琳娜贝尔，没有故事，就是故事等待大家去填满。这个样子，然后大家要开始给他编故事了，大家要给他写周边，写就是写那叫什么？写文，对，对对对，分你一份，OK，给你一根他的眉毛，对，要靠大家去丰富他的人设，因为他现在没有任何人设。只是一个长得比较好看的，然后有营销的狐狸，大尾巴狐狸。有声书。我想拉琳娜贝尔和我的星黛露，因为我觉得星黛露长得最漂亮。就是，琳娜贝尔也长得挺漂亮的，就是漂亮就是可以，就不漂亮不可以。对，偏都长得好看，可以。
不要动，哎呦，不要动。Hello，晚上好。Hello。你们困了吗？还要上班。好辛苦啊！明天礼拜六哎，都要早起啊。我想起很久以前，我也是礼拜六，然后要去考英语考试的人，就是那叫什么什么英语考试啊？就是英语等级考试还是啥呀？就自己报的那种户外班，就是双休日，除了去上日语课之外，就是去考英语。但是我又不会去翻他那些辅导书，我从来不看那些辅导书。那辅导书买了就是摆设，就觉得买了我就学会了，然后从来没翻过，然后题目也没做过，就直接这么考试。那前面几年就是还蛮顺利的，就是随随便便都可以得个二等奖，就是什么的。对，但是发现后来到了八九年级之后，就是我再去考，就是因为我都没认真听讲，也不看他辅导课嘛，然后就是单纯的靠天赋，好像是已经是不可以了，就靠那种语感，就靠你自己的感觉，就感觉已经不太可以啦，还是要后天的努力，也还是很重要的。对，如果仅靠先天的那种天赋优势的话，是会用尽的，后天也是要努力的。因为我以前就是靠着天赋，随随便便的，每年随便拿几个奖状，然后我总觉得自己每年总会拿几个奖，总会拿那个数量的奖状的。然后直到后来有一年一整年我都没有奖状，就开始就觉得很疑惑，是我太松懈了吗？就。因为参加什么东西我都蛮随意的，就只是觉得呀不想输，就是冲刺到底就好了。考六级都是靠，那你更厉害，你不要说，你不要说出来，就主要那个时候我们学校会有那叫什么？那种浮优班就是年级前30人可以去嘛，但是因为我没有办法来上海中考，然后我就哪怕考得再好也没有办法去那个浮优班，就慢慢就感觉自己成绩就没有其他人厉害，那都是他们就是会说，哎呀，我们什么什么什么题目什么什么什么的，过也不用考。语言天，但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天赋啊，都有属于自己的天赋领域。对，想我跳什么，我还没有说呢。没吃水果，水果那么贵，怎么吃得起？烦死了，问半天，没有问你，让我想看我跳啥。我真凶。
反正一分钟，你想好了什么要看什么，我跟我说。一个戴安娜，一支舞。我问的是，就是想看我跳舞的这个，就对，就是想看的真多，哼，正反。谁让你出主意了？有人问你出主意了吗？我好坏呀！我好坏呀！谁让你凑热闹了？你不来凑热闹也挺好呀。我最讨厌笑起来的人了，烦死了！能不能好好的笑？还要笑笑出个腔调来，烦！不是我。怎么会是我？我很内敛的。没有啊，受戴安娜不凡呀。真的，我最讨厌笑起来的人，我觉得很烦。我觉得今天 那种，就感觉好像是要别人注意到他在笑一样，就觉得这样很烦。对啊，就喜欢做作的。这叫秀气。我记得以前就是那叫什么，电视上放的那些，就是包括动漫还是什么电视剧啊，就是女主角特别大大咧咧。其实我不是很喜欢那种特别大大咧咧，就是我觉得很烦很燥。就是，我一般会比较喜欢女二，因为我喜欢她女二的气质什么的，就觉得哇。就怎么说，女主角太没包袱，也不是太没包袱，就是，对，就很烦，单纯觉得很烦，太神经大条了，我接受不了。对啊，我觉得女二那么好的条件，为什么要看上男主角？我觉得很无语。他眼睛是瞎了吗？他为什么不能就是喜欢女主呢？就是恭喜你成了尊贵的白人。噔噔噔噔噔！今天吃了好多糖。
是的，万圣节快到了，但我觉得万圣节的糖不好吃，特别是那种就是那叫什么软糖，就是不是超市会卖那种，就是那叫软糖，然后棒棒糖吃，然后那种就超难吃，真的超难吃，就对，超难吃，爆难吃。21点。阿尔卑斯好吃，但我不喜欢那种放在就是像棒棒糖一样的软糖，还给它捏出不同动物的形状，真的好难吃，怎么会有那种，想想就难吃。对，凝胶糖果我不喜欢吃，想听更多歌曲，可以不想在微听，信上小爱同学，绑定 QQ 音小爱乐。同学。哎。闭嘴！我喜欢吃原味的阿尔卑斯糖，但是也不是很喜欢吃阿尔卑斯，我觉得也还好，也没有特别喜欢吃。我比较喜欢吃瑞士软糖，就是 sugar 瑞士软糖很好吃，橡皮软糖嘛。我喜欢吃。美女送给我的，我喜欢吃牛车糖，牛车糖特别好吃。那个巨记饼家的牛车糖超好吃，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牛车糖之一。21点可以玩呀。德芙难吃都是带可可脂，谁吃德芙呀？哼。染的头发当然是，不然人家早吃完了。谁还吃德芙呀？我就不吃德芙，以前握手会，我粉丝特别喜欢给我送巧克力。还有人从国外带回来那种特别厉害的巧克力，那确实也挺好吃的。反正比德芙强。德芙我受不了，它太多代可可脂了。我作为一个自己制作巧克力的人，我也知道它成本。然后你要说放太多代可可脂，我就觉得，对。像一个角，俄罗斯巧克力很好吃，那个紫皮的很好吃，俄罗斯的东西确实好吃，我特别佩服俄罗斯这个苏联民族，我好喜欢苏联，这么喜欢前苏联，前苏联太厉害了，但是那些国外，我记得17年的时候，有好多国外粉丝来握手会握我，然后后来就好几年都没见到，他们是还在国外吗？有点疑惑。装棉花糖，还有装。不喜欢吃棉花糖，觉得棉花糖好难吃，太甜了，吃的我牙疼，不喜欢吃。怎么玩21点呀？主要是我觉得前苏联它就是特别厉害，是吧？没有，就是说一下，好几年了，17年到现在，对，好几年了。因为我记得17年那年，我收到了特别特别特别多的巧克力。哟，我不喜欢吃棉花糖，吃的满手都是，脏死了，黏黏的。
但我想要有一个棉花糖机，自己做棉花糖吃，可以自己做棉花糖，但是我不会吃的。嗯，拿两张牌啊，这样子，好的。我之前有看到过，好像也是粉丝送给他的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抽两张牌，你们看，这是你们的牌，是几？是四，我的牌是五。那不行呀，那不行呀，那我那不行呀，那这怎么玩？这不能玩，这玩不了呀。对呀，这都看到了，没就不能玩呀。那我要是不小心看到了怎么办？太麻烦了。谁出老千呀？算了，来试试看吧。反正现在也不睡觉，呀。脖子疼。鼻子还有一点点疼，你们看，你们的牌是二，我的牌是六，好，看好了吗？记住了，接下来的牌要你们自己看，我看看什么距离可以看清楚。能看清楚吗？好，这样子的距离，好，可以。好，你们记住你们手上的牌哈。好，要拿吗？我先拿了。你们要拿吗？看好了吗？我数三下，我数三下。二三。还要拿吗？我先拿，你们要拿吗？啥呀？什么暗牌呀？我现在有三张牌了，你们要拿吗？给你们看一下，看清楚吗？看到吗？看到吗？看好了吗？我数三，三二一，可以。还要吗？没有反牌都是这样子。好的，我也拿一张。好，再给你们拿一张。我数六下，四、三、二、一，看好了吗？
好的，晚安。还要吗？嗯，没有拿翻哦。对，洗过啦，我也不要了。那我们公开，从你们的先公开，因为我觉得先出牌的先输。A 不是一吗？是什么？一二三，A 是十吗？啊？四加四等于八。嗯 ，A 是怎么？为什么 A 是十呀 ？A 不是一吗？为什么是十九？为什么？不是九吗？那你们也是十八呀，你们也是十八呀，为什么是十九呢？欺负我不懂是不是？谢谢蜜蛋不想吃生活的糖糖，我是十八呀，哼哼，真讨厌！为什么是你们赢了？不是两个二一个四吗？嗯。两个二，一个四。在玩欺负我的游戏。我洗牌啦，呼呼，再洗一次。那时候才谈消息，你 APP 延迟了。我把大鱼石的牌都拿掉了。哼，好，这张给你们，你们是几？你们是八。然后我是七，对，好的，要拿吗？
我先拿。哦，我忘记把大于十的牌全都拿出去，我。我说出来了，问好的，哎，我先拿了一张，我是八，我身份证关你什么事？你们是六，好的。哦，你们也拿，你们看，看好了吗？还要再拿吗？看好了吗？好，看看你们是几页。二十。我是27。嘲讽我，给我送荧光棒，笑什么笑？收回去，不许笑。收起你们开心的笑容，我会让你们哭出来的。哼，等着瞧。君君会不会玩关你什么事儿？对，算是比大小吧。好，你们的牌是几？你们是七，我是几？好，我是八。看好了吗？看好了吗？好的，给你们看，看好了吗？还要吗？我们再玩21点。啥呀？还要再拿吗？好的，我们看看你们是多少。10+7。17+6=23，看看我是多少呢？我是8+3=11，11+10=21呀！哎哎哎！
他就说我会赢吧。不用恭喜，这是应该的。还有六和九，因为都是这一样的呀，看上面的数字。对，好，你们是这个，你们是十，我是二，没加倍吗？加倍吗？什么是加倍呀？看，你看好了吗？快看，看好了吗？好，我看。看好了吗？还要再拿吗？我拿了一张，你们还拿吗？不要吗？好，摊牌。你们是十七，我是二十二，我是二十二。哎，你们就两张牌吗？那是我赢了，对吧？为什么啊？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小孩子不能玩牌，哼。我哪有耍赖？什么是黑杰克呀？我昨天最后三场哈利波特匹配到的队友脑子打，我怀疑他们在挂机，有病，气死我了，害我吃了一瓶药水，白吃了。因为我想把我的分数提升上去，
就是我现在，我给你们看，就是我给你们看我排名多少，我想成为。哇，我们这个服最低上榜分数是9700多，滚吧！然后我们生活中心在的这个区，最低上榜分数是6700多分，我是5979分。马上这个月好像要结算了，我打算把我的单人决斗积分打上4350分，我还差300多分，哦，还差那么多。你，鲁金平1万多分了，他可能是江苏省排名很前面的。干嘛问他多少分？我现在要开始打单人了。然后事实证明，适合自己的就是打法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今天跟着他们打那个斯内普流，打蜘蛛五星。然后都死了，然后最后还是，然后今天后来下午靠着我的鹤鸣流就活了，哼哼，好，看路过去了。想打我渣渣，太菜了。太菜了！还想打我，还带凤凰，菜！我让你的凤凰都变得不黄。哈，他死了。我太强了。
是他的一半。菜鸟，打死你丫的！谁骂人的话，谁骂人呀？有空死了。我最讨厌骂人了。你能不能文明点？这做的都是现代人了，还骂人，不要做野人。用文明的话去骂对方。让对方听不懂你在骂什么。对的，我在打哈利波特，我在狂扁。他那句话是骂人的吗？关系那么好，还要问候母亲。
赢啦。真的吗？我赫敏是我老婆，你不要碰瓷，我跟你讲，小心我举报你，诽谤。我达成了一个成就，克服强敌，觉得也没有多强，一般般吧。我就不一样了，赫敏在我心里就是小宝贝，赫敏就是我老婆，你们这些把她当老公的都不是真爱她，哼。赫敏在我心中就是小公主。真的吗？传奇了，好厉害，我要是也花点时间，我也是传奇。我怎么可能卡不行啊，我那么厉害，赌你。想砸我卡子，做你的春秋大梦。他按我砸我。六局，哇！哎，我打断了他的阿瓦达。我赫敏也11级了。快点！他打我赫敏，我不给游戏氪钱的。新的哈利手游，呀，赢了！不给闪耀暖暖氪钱，现在谁还玩闪耀暖暖呀？哈利新手游啥呀？什么呀？多重读什么呀？我比较喜欢用赫敏。哇，我能抽到，我能复制到别人的阿瓦达吗？ Fine， 复制到了个多重兵。Fine， 看看，我赫敏12级了。哈哈哈哈，我赫敏12级，我之前经常抽到赫敏。哎呀，没办法，老婆跟我就是，我老婆跟我就是很有缘分，是没有办法阻止的事情。对，我老婆太爱我了。爱语 ，Hello。但是我的雷电只有10级，太难过了，太难过了。别人12级雷电一次都可以打掉我100多血，我只能打掉别人70级的血，太难过了。哎，白龙谁还用白龙？我都不用白龙的，我都不用召唤卡的。我觉得召唤卡它
我都是用法术制胜，法术制胜，雷电加烟花，就是我的快乐源泉。用烟雾吗？没必要用烟雾，这点血我还死不了吗？我还死不起吗？无脑赢吗？我最喜欢打的就是芙利维了，我要把芙利维打死，我要把所有芙利维打死，气死了！因为他们放出来小动物贼多，把我手机搞卡死了，见一个打一个。但是我没有打赢过几次。我现在又碰到一个福利维，坏死了！你不喜欢吗？把你的秀秀打趴下，把你的臭臭怎么开录屏呀？把你的臭臭打趴掉，把你的金色飞贼打死，再跑。嗑药吗？我双人的我会嗑药，因为我那个分太高了，我怕我不嗑药我死了。该死的马人！死了，再见。斯内普嘛，确实斯内普比较好赢一点。但是我习惯了用赫敏，然后她是我老婆。可以呀，你想看我卡组吗？嗯嗯。我其实不太会用斯内普，我可以研究一下。我再打一局单人的，我双人快6000分了。嗯，
哦，我也捆不了那个烟花，我基本上就是单纯的烟花，不捆。推一推赫敏，把他的麦格打死。双排基本上还好吧，只要遇到的不是那种野人队友。就是有的野人他没法救人两次呀。来，跑到我的毒液里来呀！哼。来跑我毒液里来呀！对的，我以前玩的时候也是忘记换卡牌，就直接是近邻的卡牌。我今天还看到一个视频。真烦。救命呀！我要死了！快点啊！滚蛋！爬！好家伙，居然还是一个乌龟流！
谁来抢我老婆？谁？我初始魔杖，我被该死的螃蟹咬死了！啊！该死！我今天一定要用赫敏打死弗利维。等着，早什么早？大晚上呢？的初始魔杖，忘了我在官网测的。该死！是的，三只螃蟹，三本书，气死我啦！真气人。毒死你！掰，我以前不能掰出响的，后来班上有同学掰得出响，然后他骗我，他说掰出响比较好，然后我就掰出响了，想炸我！再过100年吧。快点！三个毒，哈哈啊！这样子，这样打法还蛮有趣的。游戏里给我的啥啥呀？我不知道，我忘了。哎呦，他还自己给自己补血，猥琐死了！那抽掉，抽血，给你抽血，真猥琐。Yes， 赢了。这样子几个毒液叠在确实蛮好用的，但是我把那个叫什么霹雳爆炸换成毒液，就会遇上那种弗利维，就很难受。我现在4109，我目标是4350，这样结束的时候可以拿到一个卡牌。
就打你一个，那可能是你血条比较低。一般来说，我是找那个看上去比较好打掉血的那个，先把他打死两次，然后再打死另一个，这样比较方便。早点休息，晚安，晚安。我要先把他的回血的东西给他，三四，遇上了一个乌龟流。哦，我也是，每次都是我来吸引火力。他用的是那叫什么？纳威，让我的毒死你！再来一次。二三四五。毒真好用。而赫敏坚持一下，我的宝贝，走，我在玩《哈利波特》，我不玩撸啊撸。太多人玩的游戏，我就不玩了。毒死你，毒死你，毒死你！呀，哈哈，你呢？我很酷啊，哼！啊，等一下，真的想看我卡组吗？哼，不，军工是可爱，我不是，我是御姐，你看我卡组，是金色飞贼。只有9级，然后变胖咒是12级，然后复制咒那叫什么闪回卡是11+1级，然后随从显形12级，闪电10+1，然后飞来咒11级，毒然后是11级，那个雷霹雳爆炸11级，一般说还有个烟花，但烟花不能用单人的。烟花我也只是10级，很垃圾。我才是瓜，对的，是的，我才是瓜。然后用的伙伴用的是卡姐，卡姐11级，赫敏12级，还有一个什么回魔的10级。但我觉得回魔呢好像没什么太多作用，我打算把它换掉。我之前一直用的是11级的马尔福，我现在还是换回来。赫敏回，我也是赫敏回响，加赫敏。但我赫敏回响，他不给赫敏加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现在我单人的应该换个回响，我这里又没有了那个。用什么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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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什么呢？没有一个有用的加成，太无聊了，太无聊。有一个加赫敏的，那其他的我又不用，太浪费了。霹雳爆炸加飞来咒，再升个级看看。
进军不慢，福利位我不用福利位，我不习惯，我不太擅长算术。嗯，等我打完这个单人的，我就去打双人了。不想打单人打太累了，但打双人的也很累，但是也就是比较舒心。缓和剂，打双人的肯定要喝，没有缓和剂我就不打双人的了。我那个分比较高，掉下来有点难打，太亏了。我一般开场就是卡姐，然后飞来咒，然后毒要么就是变胖咒，把对方变胖，人家走不了。对，差不多是这个样子。哎呀，这个人有点厉害，把我卡姐打死。哎，哎呀，南瓜可以换缓和剂，都忘了。把我的赫敏打死的，被打死了，妈妈救我。该死的狗贼！
又米老婆借我了。三四五走。快点给他打雷打死他。Yes! 我把对方劈死了。我把刚刚的对手劈死了，我太强了。好了，大家晚安，早点休息。